大勇，哎，哥，怎么着？哎呀，我还要出去办点事儿，一会儿回来。哎，等着我啊！啊，好。去睡去吧，睡去吧啊！具体情况说一下。今天董丽给我打了个电话，电话里都说什么了？她说借我的房子住几天。那你把钥匙给他了吗？我的钥匙放门垫子底下，她知道。这样，麻烦你再给他打个电话，看看他现在在不在。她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让你打就打，别问那么多好吗？打电话。可我说什么呀？你这么的，你问他到家没有，家里缺什么东西，不够的话你给他买过去，知道吗？好。喂，哎，董丽啊，那个你到家了吗？哦，行，到了我就放心了。还需要什么吗？好的，那就这样。你家地址多少？和平小区4号楼201。那麻烦你跟我们去一趟。你是谁啊？我是吴老三的哥们儿，他让我先来，他一会儿就到。进来吧。进来坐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就是老三常说的那个大哥是吧？对。坐。你家在哪儿啊？我家，我是哈尔滨的，您去过吗？那儿很冷吧？我们家特好玩，老三说了，到时候啊和我一起回家，给我开个美发店，让我当老板。你得当老板啊，不能交给吴老三，他可是个败家子儿。大哥，您说的对，他呀特好赌，哎，要不是我给他还了赌债，他早让人给打死了。有水吗？稍等一下。啊。给。好，谢谢。还喝吗？再来一杯。来吧。
我知道，吴老三喜欢你，可女人靠不住。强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知道你回来，我等你半天了，进来吧。他知道的太多，留着太危险，我把他给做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大姚，没时间了，快走！为什么这样？三哥，你为什么杀你？大姚，有钱什么样的女人找不到？啊？你还认不认我这大哥了？啊！为了这么一个女人，你连我这大哥都不要了吗？把钱拿着，快走！这酒知道了。哎，小丽。哎，醒醒！孙队，整个现场没有打斗的痕迹，可以断定为是熟人作案，所以我觉得杀死董丽的最大嫌疑人应该是吴大勇。不太像吴大勇干的。为什么？吴大勇要想杀董丽，早就杀了，不会等到现在，而且也不会选那么个地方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杀董丽这个人，应该是另一个人干的？对，很有可能是吴大勇的同伙，他害怕暴露行踪，所以杀人灭口。小王送的尸检报告我看了，杀董丽的手法跟杀大龙一模一样，都是把脖子给拧断了。吴大勇干不出这么漂亮的活来。现在看来啊，可以肯定的是，这个人受过很好的格斗训练。可现场确实是没有打斗的痕迹啊，而且董丽还穿得那么暴露，这说明董丽与凶手是非常的熟悉。再看卫生间，浴缸里装满了水，从水温上可以推断，那段时间董丽正准备要洗澡。这种种迹象都表明，杀人者就是吴大勇。我不是说了吗？很有可能是吴大勇的同伙，所以跟他很熟悉。
强哥，今天是你对不起我。俗话说，这朋友妻不可欺。我没欺负他，可你把他给杀了，没欺负。就为这个，你要跟我翻脸啊？你杀了我，给你女人报仇啊？杀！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在这个世上，就董丽最爱我，她疼我。要不是她帮我把赌债还了，我早就被人打死了。她是我的恩人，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你知道吗？大勇，有几句话，我得跟你说清楚。说吧。董丽是个什么样的女人啊？是个坐台小姐。你真以为她会安安生生的跟你过一辈子呀？你也不好好想一想。况且她对你知根知底。是，她是现在对你不错，可你能保证她一辈子这样对待你吗？要是有一天她哪根筋搭错了，你的小命就完了。大哥答应你，找到小柳以后，做笔大买卖，让你这一辈子不愁吃喝，再讨上一个漂亮媳妇儿，舒舒服服的过一辈子。反正董丽已经被我给做了，想怎么着，你看着办吧。强哥，那你说咱们现在怎么办？我的感觉有点不太好，这地方暂时不能住了，得换个地方。大勇，赶紧收拾收拾，马上走。这是我们分成4个主要街区的示意图，这个区域由你们负责，这个区域是你们负责，啊。今天呢，我们已经动用了许多基层派出所的警力参与这次行动，在分城的各个出口设卡检查，从城郊到市中心进行拉网式排查。这几年呢，城市发展很快，这个格局呢变化很大。虽然我们动用了这么多警力，但是还是远远不够的。所以说这次任务呢很艰巨，我强调一点啊，我希望大家一定把工作做细，啊，虽然咱们警力不够，又必须得撒这么大一网，如果大家一有闪失，苍蝇肯定飞出去。所以我要求大家细而再细，认真负责，谁出了问题谁负责啊！到时候别怪我对大家不客气，啊。局长的话大家明白了吧？既然这样，我就不多说了。专案组的成员每个小组负责一个区域，务必将吴大勇和他那个同伙缉拿归案。好，那就行动吧。
这一片都查了吗？查了。有没有什么可疑的？这一片啊是模范治安小区，这里的群众啊警惕性高得很。刚才还有个老大娘说呢，坏人要是敢藏身在这个地方，那等于是活人跳进开水锅里，他找死啊。是挨家挨户查的吗？是。这一片外来人口多吗？这片社区啊共有36户人家，常住人口是147人，暂住人口是11人。外来人口当中有犯罪前科的吗？没有。好，咱们到那边看看。租你家房子的办暂住证了吗？哎呀，对，我就把这个事儿给忘了，你看。放心吧，明天我叫租房的到你们去登记，行不？好吧。住的男的是女的？男的。住了几个人啊？一个人。一个人。哟，锁着门呢，没在家。又住个小院，这都是为了咱们的安全。来，进来。哎，还行啊，哥，比那屋大多了，是吧？大婶，那个男的在这住了多久？大约有2、3个月吧。他带过其他人吗？没发现他带什么人。最近有没有什么异常情况？哎呀，我还不太注意。谢谢你啊，大婶。哎，不客气。那个，如果有什么新情况的话，我再过来找您。哎，行，哎。有一个租房子的人呢，是本地人，他刚离婚，租房子的时候他没有来得及到派出所登记，说是化工厂的人，现在不在家。谁说他是化工厂的人？房东老大娘说的，他是社区的积极分子。马上给红宝工厂保卫科打个电话，让他们查一下，他们厂有没有人在这边租房。好。来。怎么了？先歇会儿。我这个房子住出去没几天。哎，是个小伙子，挺精神的。我看这小伙子挺好的。到派出所去登记没有？呀，你看看，我看他是本地人吧，我就没让他去。大友，啊，快拿出你绳子，快点，快！哥，三妈，这可是你的不对啊！咱们有规定，凡是外来人口和暂住人口，都得去派出所登记的。哟，那。那我马上跟他说啊，让他去登记，好吧？见了他，让他马上去派出所登记。对，我见了他，马上让他去。啊，就这样，大妈。哎，好了，慢走啊。他妈的，
哥，开。让他停车。停车！好，停，我马上停。好，下去，下，好不好？哎，今天加油怎么那么少啊？这你还不知道？还不到忙的时候呢。哎，今天好像不是你的班啊。别动！马上进来！马上进来！快点！快！干啥？放着你！干什么你们啊？照我说的做，我不会为难你们的。是不是？好，快点！李队，刚接到110指挥中心的电话，说解放路加油站有人被抢劫，而且还安装了定时炸弹。家里的人除了值班的，都跟我出现场。什么情况？有人在出租车里安装了爆炸装置，2名加油站员工被绑在了营业厅里。哎，你要干什么你？我觉得车里根本没有炸弹，肯定是吴大勇搞的鬼，想扰乱我们视线。万一有炸弹怎么办？这是加油站，一旦爆炸，影响就大了就。怎么可能呢？你想想，他要想炸早炸了，干嘛打电话通知我们？这不是多此一举吗？我也觉得有点奇怪，办事情嘛，总得按照程序来，别着急。哎，报部专家那边通知了没有10分钟之后就赶到了。10分钟，别着急，先闻一闻。人质在哪个房间？就是那个房间。
队长，我们已到达现场，请指示，请指示。原地待命，原地待命。孙队李队，爆破专家来了。过去看看。孙队，李队，情况怎么样？出租车里边2个拳子之间安装了爆炸装置，可能是假的。我去看。好。我看你还是跟局长说一下，一定要加强对全市各出口的警力，防止吴大勇外逃。你说的有道理，我向局里汇报一下吧。你们描述一下那2个犯罪嫌疑人的主要特征。一个是身高。孙队李队，刚接到指挥中心的电话，有一辆大卡车强行的闯过了机关检查站点。一定是吴大勇。云野，你留在这儿吧，我过去。赶快去。你们俩。
坐。哎，好。来，喝点水。哎，谢谢。请你们描述一下当时的情况。当时我们正在营业室算完账之后，我们俩正在聊天呢，闲聊，然后突然就冲进来2个人，用枪指着我们，什么也没说啊，接着就把我们绑起来了，绑在椅上，我们动不了，然后就用胶带把我们的嘴给封上了。看清他们的长相了吗？他们蒙着面，什么也没看见。有没有注意他们的体貌特征？啊，就是高矮、胖瘦。哦，有一个比较高，那高的稍微瘦一点，还有一个比较矮的胖子，啊，稍微胖一点，看着比较笨重，那样的。他们是什么口音？好像是本地的吧，不过他们没说什么太多的话。他们抢钱了没有？没有，什么也没抢。没有，什么都没抢。以前见过这2个人吗？没有，从来没有。快点超过去拦他！哎呀，枪！别开枪！别开枪！没我的事儿，没我的事儿。车上还有什么？没，就我一个呀，没我的事儿啊。怎么回事？就是1个小时前我上加油站加油，我看我车前面停了一个人，我当时好心我就把车灭了火了，我下来。刚想我说师傅我还没说完，他他妈起来拿了枪，顶着我要让我上车，我上车车里头还有1个人，不知在打腾什么，随后他们就把我捆到上去了。那个拿枪的问我你看过《生死时速》吧？我说看过，他说那就给我捆上了这个，叫我一直开，不让我停，说我要是如果低于50迈。超过低于50迈就爆炸。他们人呢？他们让我一直开，他们都下车了。开车把他带走。李队，这就是那位被劫持的出租车司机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李哥你好。给添麻烦了。啊，不客气。坐。你看看这个，抢你车那2个人当中有没有这个人？没错，就是他，他当时就坐我身边。哦，哎，请你把他们俩上车以后，到最后抢了你车跑掉，这段时间都发生了什么事儿，给我们说说，越详细越好。哎，停一下，停下，下来。这样。
靠座那个人长什么样，你还记得吗？当时紧张也没敢往后看，后来拿枪一逼着我，我就更不敢看了。后来呢？后来他们就拿枪把我给逼下去了，开着我车跑了。当时给我也气得够呛，下去了以后赶紧去报了案，没想到光天化日之下还有这么胆大的人。那2个人讲话是什么地方口音？胖子是本地口音，那瘦子呢？瘦的当时没说话。那个瘦子比胖子高吗？比胖子高。那好，就这样，谢谢你啊。哎，不客气。等会，送一下。好。同志们，市委下了死命令，要我们春节前必须破案。在座的每位身上的担子都不轻啊！哎呀，要想解除压力呀，没别的办法，只有把案子破了，大家才能轻松点。现在的问题是我们进展缓慢，又要求限期破案，再这样下去，我们的压力会越来越大，非常被动。既然我们能力有限，我们就应该正视自己。我提议向省公安厅请求支援。请省刑警总队的同志介入这个案子。哎，行，你别说了，我们可以配合吗？咱们当刑警的，要没有点咬碎牙撑到底的劲头，那还不如回家抱孩子呢。说得好。